好，前视图这个箭头看过去哈，是这个前视图，哦，前视图。然后这边呢，从上面看下来，哦，这个画上视图，这边看过去画右侧视图，好，所以等一下请同学画这三视图哦。那怎么画呢？像有些没有给你尺寸的，这个你要用对的哦。那老师教你们怎么对哈，现在开始哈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是新的嘛哈，那我们就这个 COPY， 老师一条线一条线跟同学讲怎么画哦，那你认真听，因为这个对你未来视图是很重要的哈。好，我们先画这个上面的矩形，好，都先画矩形哈。好，那 L 108，然后嘞这边60。108，好，10860有没有问题？哦，应该还好吧？哦，这里这个地方，哦，108跟60，好，我们先画上视图看下去的，这里先画哈。好，那这边呢？O18，哦，两边的18，然后嘞 O7，好。好 O15。OK， 我们先把上面的这个画出来。那下面呢，它是一个单斜面哦，它是一个单斜面。那单斜面你从上视图看，它是一个缩小的实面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好，那一样矩形，我们就先不要理它哦，我们先画下面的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哦，我们现在先画这个12跟这个15哦，好，O15。你不会画的，你认真听哦。O15，哦，上视图看下来，好，O12，好。好，这里应该会有一个类似像这样的图形嘛，对不对？这个三角形，老师先随便画。哦，然后这里应该会有一条线。好，老师先随便画，这三个是未知的，还不知道的。那这个三个，它尺寸有没有给你？没有，那我们就要用其他的方式去找到它的尺寸。哦，等一下老师会教你们怎么画哈。好，上视图画到这边有没有问题？应该没有吧？应该蛮简单的吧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前视图。前视图就是开始对线哦。好，前视图呢，我们就垂直建构线把它画下来。射线。好 ，COPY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先看画它的矩形。好，它的矩形是多少？是不是48？宽一样也是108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
48。OK， 好，前视图呢会看到这个嘛，哈，这个图形，所以呢，它往上多少？12，这边这个12，哦，所以我们先往上12，然后会在这个12的地方，这个12的地方去做一个斜角向上120，哦，那我们要怎么做嘞？12的地方，我们刚画这边嘛，对下来这条线，啊，在这个地方斜角向上120，那因为它是一个180度的三角形嘛，内角和180度，那边120，剩下两边就是多少？是不是30？哦，那我们就画30，画长一点。OK， 那这边也是画30，画长一点。哦，就是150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边才会是120嘛。好，这个三角形没有问题吧？我们从前视图看，这个三角形画完了嘛？哦，再来画一个这个又是一个这个单斜面，所以上去没问题。那再来虚线，这个对下来的，它是不是后面表示它中空的地方？请问你这条要不要虚线？要不要？这边要不要虚线？啊？当然要啊，不然你怎么知道它表示它后面的情形？所以这边这两条线，哦，这两条线，请你呢改成虚线，就是你要画虚线。好，我们把其他的删掉。来，前视图这样有没有问题？从前面看过去，它应该会长这个样子吧？后面两条虚线同学要特别注意哦。OK， 好，再来右侧视图嘞，我们一样哈，先画矩形 ，move。好，右侧视图一样哦，矩形。那右侧视图的高就是这边的高就是这边的高嘛，啊这边的高是不是对下来这边的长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右侧视图呢，往这边60，往上48。OK， 稍微移动一下。好，这时候要请同学画一个45度的线，怎么做嘞？怎么做嘞？好，这边请同学画一个45度的线。好，这边给他用。OK， 等一下我们要去对线，好，怎么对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先画可以看到的地方。来，这里可以看到的地方是不是这边要15？这条可以看到的地方，这个15嘛，过来这边这段长应该15嘛，哦，再来往上多少？15，所以这边也是15。然后呢，会从这边对的线，哦，这边从这边往上。OK， 好，15 delete， 不要用的线就删掉。好，但是这边呢是没有的嘛。
OK， 我先把大概画出来，可是这个三角形还不会画。好，怎么画嘞？这时候就要对这个线啊，哦，这个比较难画的是这个黄色地方，你要去对线。COPY， 哦，从这边对过来。OK， 好，那对这个深度是多少？不知道嘛，所以这时候怎么对嘞？来 COPY， 你要从这边先往右对，哦，然后呢，再用这边，好，碰到45度角，射过去。好，所以这边你的高度就是这样画。好，老师再讲一次哦，这边请同学特别注意看前面哦。它的角度，它只有跟你说这边是120，这边是120。好，那这边的角度你不知道啊，因为它是一个斜面嘛，你根本不知道。那怎么画呢？你要先画前视图，把这段的高投影到右侧视图这边，然后再往上投影，投影到这45度的时候，再往左边投影过来，你就知道它的距离在哪边。好，所以呢，这边会有一个实线。OK， 这3条线会比较难哦，要请同学特别注意。好，再来虚线的地方，虚线的地方哦，这边你要射过去。哦，水平建构线，好，垂直建构线射下来，射下来。好，这边就是虚线，多高嘞？跟它一样高，所以呢 ，TR， 哦，跟它一样，虚线。好，那这边会有实线啊，怎么办呢？这边就移过来。好，这是一个单斜面嘛，哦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其他图有没有完成哦。还有没有扫线？还没有扫线，同学觉得嘞？哦，这边比较难的就是这2条，它的高度怎么找哦？对线过来，虚线，好，没有问题。第一题就这样完成了。OK， 好，它应该会长这个样子。比较难画的就是这一条。哦，这3个。哦，好，来吧，第一题把它画完吧。